刚刚讲说我上个年度，假设我们现在错误嘛，哈，那错误我要追溯，假设差六年，我就知道，我就用这个是资产来做的话，我每一年停业的折旧是多少？25万，我可以残值是多少？1万，那我可以用几年？我可以用5年，因为我用年数合计法。好，所以呢，这是我的可折旧金额。那我年数合计法呢？第一年因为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所以这边呢是分母是2/5×6，所以呢，我第一年停业的折旧，好，24万除15×5。所以我第一年停业的折旧要8万块。好，应该没错吧？哈，25万减掉1万多，24万，24万除15，好，8万块没错。好，这是差六年我业停业的折旧费用。那我现在因为之前都没有承认，所以第一个我要把机器调整进来。我要借机器，原始成本25万。好，这是我们先把借方，我把机器承认进来。那第一年他提列折旧，差六年提列折旧，他没有提嘛，所以他没有承认累计折旧。累计折旧多少？第一年因为年初的计划和提列的折旧费是8万。好。那你想想看，上个年度因为承认25万的折旧费，维修费用，所以多了25万的费用，但是我少承认8万块的折旧费用，所以呢，折旧费用低估，净利就高估，那维修费用高估，净利就低估，这两个一并，月资统一年度，所以呢是我要调整17万，所以我的借方，我的贷方呢？因为表示我上个年度的费用高估了17万，维修费用多25万，折旧少了8万，这两个一并起来，我的费用高估了17万。费用高估表示什么？我的净利低估，因为费用高估，净利就低估。那净利低估呢？因为已经年度结束，已经转到哪里？导流盈余了，所以我这边要写贷方，因为净利低估嘛，所以我要把导流盈余调整进来。叫做前期损益调整，前期损益调整就是保留盈余的科目。17万，就这样子吗？好，这是差7年。当我发现这个错误的时候，我都要做了更正。那差七年的折旧费用是多少？就这边是4啦，好，所以呢是24万除以15，除以15×4，所以是64000。所以差7年，我的折旧费用是借折旧啊，我不知道他课本上面有没有，我们算差7年12月31号的折旧费用。好，如果要算就是这样子算嘛。好，这是失利十次。好，有了。好，他有说差七年底要做的折旧费用。好，就这样子。好，到这里有没有问题？高级的，高级的，好，你
严佩诚。关键时刻来临。